呢，我们打算去博物馆西馆。然后小郑今天就一直在那刷，因为我们之前看就是基本当天都约不上的，然后他说一直刷，可能有的人退票之类的，咱们就可以抢进去。然后他刚刚终于约到了2个人的位置，就下午的这个时间段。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过去转一转。哦，这个不就是之前苏州乐园吗？对。现在都被拆了，那还有过山车。底下像山一样。它所有的你看这边，那个就是彩妆也会跟什么博物馆有那种469一套。雨下大啦，天气也降温了，冬天真的来喽。这样。这是什么啊？这是榫卯结构呀，它是组装的，就是中国传统的木匠。就是不用一块钉子，做家具不用钉子的，像这个都是可以拆下来的，拆成一块一块。你又懂了。对啊。又开始了。就是不需要钉子，我就可以把它这个器具做好了。园林里面有什么？做成这种造型。拿铁，他最近超级喜欢自己给自己找乐子，就把东西藏在地毯下面，然后又进去找。你在找什么呀，拿铁？给大家看看呢。我今天点了一个这个 Teams 的贝果，
我前几天看到那个杨洋居然代言了 Teams 咖啡，我好激动。你们有喝过 Teams 家有什么好喝的东西吗？我真觉得不是很合我的胃口。然后那个贝果还挺好吃的，我记得有一个是有酱的，对，它就有送这个酱。我今天就吃这个有酱的吧。哎呦，笑死了！他就蹲在这个厨房门口，干嘛？嗯？我连那个餐具都懒得拿了，我直接这样吃好了。这个是肉桂提子的，这个是我的那个太妃真香拿铁。现在我都开始喝热的嘛。这个我之前跟大家说那个去冰默认奶油半糖巨好喝，真的好好喝。然后我每次觉得好喝都会发朋友圈，后面就会有姐妹给我反馈说真的好喝，根本停不下来那种。现在的话就喝热的，热的也很好喝啊。这个也好有圣诞的气息哦。哎，对，给你们看我这个新做的指甲。好不好看？冰透红茶，我觉得超好看，很适合秋冬这个季节。然后特别搞笑，我本来是在他们家上次跟你们说团了3次的那个券嘛，然后这次去的话其实是应该用第2张券的，但是那个纯色的色卡里面就没有这种冰透色。本意是想去用掉1张券，没想到又新团了1张券。哎呦，女人真的是总是能让你有出其不意花钱的地方。我看现在有一些圣诞新品啊，它也会有这种肉桂风，你们吃得惯这种肉桂味吗？其实我觉得我还好。最近的圣诞气息真的超级浓，而且我们苏州有一家店哦，超级的梦幻，就是个粉色城堡。然后他们现在有人工降雪，他那个城堡的窗外挂了一个圣诞老人。那家店感觉一下之间就刷爆了朋友圈，打算过一阵子可以去玩一玩。我感觉我可能很久没有录 vlog 了，所以话很多。There's a house just off a Halcyon Road on a mesa overlooking the Central Coast. It's where my grandma and my grandpa both grew old, and it's always been my home away from home. I grew up playing in the backyard, swinging on the swing set. No idea what the real world was or how crazy it gets. Playing hide and seek with my cousins in the trees. No clue then how much it all would mean to me. I owe it all, I owe it all to the memories in those 4 walls. I owe it all, I owe it all to the ones that taught me to love big and strong. Sunday mornings we would drive down to the beach. 我现在准备写一下下个月的视频规划，其实我还没有想好，就边看日历边写吧。这个本子也快要退休了，我新一年的日程本也已经到家了，已经买到手。哎呦，我的天呐，楼上还在装修，整个就是大无语啊，朋友们！我现在准备来用这个相机拍一点衣服的细节，我走到哪儿拿铁就跟到哪儿。刚刚不是在楼上睡觉的吗你？对，我每次就会把衣服放在这个地方，我买了这个挂钩巨实用，就可以把衣服挂着，有一个整体的效果。我终于把照片给弄好了，现在休息一会儿。拿铁一直在楼上睡觉，现在被我抱到这个腿上了，正在看 vlog。好吓人哦，你这样。嗨，拿铁，
你知道你叫哪天？哎呦，这箱子就成猫窝了是不？镜子好脏啊！出门喽，出发了，朋友们！今天背了这个包包，我本来以为要等很久的，然后没想到很快就收到了，也没有非常快吧，就感觉比我想象中要小一些，但是它这个造型我觉得超可爱，整个包的一个长度我也觉得很适合，非常 nice。今天穿了一件小裙子，然后这个不是光腿哦，我真的穿了光腿神器的那种。Oh my god, you are very good， 你简直是极品。那要去西园寺玩儿，也不是玩吧，就是去放松一下。你之前去没去过？没有，感觉就可以去放松一下，然后带大家一起去感受一下。笑死了，朋友们！我在这边看这个 ins 上面的，就是圣诞滤镜，这个上面有超级多特效的。笑死了！你快看，你是圣诞老人。要来小黄哦，追上他们哦，小黄又来一个，这就是外卖的内卷。看来交通也很便利啊，我们是开车过来的。认真拍照的小镇。这个，我感觉我们现在在这个门口就好漂亮，而且后面这个门，然后它风一吹的时候啊，就超级治愈的。昨天没看。你做噩梦哦。我噩梦是的。好凶哦！这个小的叫芳芳，那边还有一只更大的叫圆圆。我们去看看圆圆。这只更大，叫圆圆200斤啊！巨弱餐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这就是圆圆和芳芳的子子孙孙们。哎呦我去，好可爱！哎，你不觉得他们在这里，如果真的没有人来的话，他就很悠闲，就很悠闲呀。这就是他们的世界。里面有吃有喝有同伴就好了。绝了绝了！好多经历哦。许愿，你有什么愿望，小哥？我已经默默的许好了。你许了什么？不能说出来。那我也放在心里。那大家怎么办？大家打在弹幕上就好。这边好多。我们一起默默许愿，在接下来的2022年。哇，这个它就是浮出来了，你发现没？就很清晰拍。对。我的天哪，这里太治愈了吧！来跟我一起踩，这就叫踩住幸福，知道吗？有讲究呢。真的美。这里感觉特别安静，然后墙上这些画也特别有意思。Steps into life, it seems so fast. If you're looking from before and now to where you're at, gotta figure out what you want most to be in this place. Whether you succeed or not, it's coming your way. But when it does, think of God, you never
never fall down and try again till you get it right. No matter whether you win or lose, just know you made it through the fight. 哎呦，我们已经吃完啦，里面那个笋我觉得挺好吃的。就它里面没有肉嘛，但还是很鲜美的。现在呢，我们就继续的转一转。嗨！不是很开心的样子呀。这么多人围在一起，还以为啥事儿呢？结果树上面有一只猫，大家注意看啊！下不来了。往上走不害怕，往下走是害怕的呀。它来了。哦，跟你按你说的来的，好像你。哎呦，真不错呢，小猫。机智啊，多亏你的提醒啊。You made it through the fight. Cause you know you made it through the fight. 嗨。朋友们，中午好！我今天起来发现拿铁又把小帽子叼走了。我本来桌子上面放了一个橙色，一个红色，现在我只在楼下找到一个，他估计又把它叼走去玩了。哎呦，这个是蜜家咖啡买咖啡送的小帽，就可以夹在那个咖啡杯上，巨可爱。蜜家咖啡在我们家附近开业了嘛，完了最近就点外卖的话会有买1赠1的卡。他们那个门店很粉嫩，但是座位还挺少的，所以我还没去店里消费过。今天中午点了还蛮多的，就送了一个汤。它这个应该是那种9宫格的，每一个里面可能就一点点分量那种。我这2天的这个左边智齿又感觉发炎了，然后连带着我左边的扁桃体一起发炎，我感觉是应该受激素的影响，内分泌可能失调，因为最近可能要来姨妈了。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这样，真的很头疼呢，动不动每个月这个智齿就发炎。而且我跟你们讲，我不仅会智齿发炎，每次这个月这几天我还会眼睛疼、头疼，可能我真的应该去运动，提高一下抵抗力了。当当，是不是还挺丰盛的？它就是每一小格里都有一些东西，各种种类的。这个我不知道叫什么，是不是叫什么裙带菜呀？感觉很多日式的小吃里面都会有这种配菜。我的相机对焦真不行，明年也许会再换一个新的相机。我现在看当归的 vlog， 他每次时长都巨长，就因为我吃饭很慢嘛，所以就很下我的饭。然后我记得每年的秋冬的时候，我就特别喜欢看他的视频。我刚吃过饭，等了半个小时，这样现在准备吃药了。1日3次，1次2粒。我现在准备点一杯咖啡，又真的住在这个房子1年了，我终于可以点到这个外卖，而且是配送费很低的这种。我点了这个拿铁，只要14块钱，是不是很划算？就是以前的话其实也能点到，但是它要全程配送，就点过来可能要几十块钱，还挺贵的。在那个西园寺走的时候拿了一本叫《生命的回归》，它这个也不是卖的，就是他们那边可以拿，一共有10个话题在这边，然后它还有这个福字可以领，可以到时候贴在新年手账本里。对，我到时候今年还是会打算出一个新年文具分享，有没有人想看？嘿，这个很薄，我觉得很快就可以看完了，还给你们看拿铁。人家说猫睡在床边是对主人还不信任呢。拿铁，你还不信任我吗？摸摸，继续睡吧，爸爸溜。他写的这些和我自己想的还蛮接近的，所以读起来觉得还蛮顺的。他第一个认识的回归其实就是讲我们要正见无常啊，生命中很多东西就是
不是说一成不变的，要正见无常，这样可以摆脱对永恒的执着。他的意思就是说，生命其实是轮轴转的，说所谓死只是一期生命的结束，只是生命形式的改变，但同时也是下一期生命的开始。第二个就是讲自然的回归，它主要是说人类本质上面的一些对于衣食住行的需求其实是很容易被满足的，但是在现在这种经济发展非常迅速的时代，好像就太强调于这个经济发展物欲的需求，不要做一些违背自然规律的一些行为。就是说其实世界啊是一个大宇宙，而我们作为人类呢，他的身体里其实是一个小宇宙。风雨来临，大树摇摇欲坠，就像我们发怒时可怕的脾气。所以说我们人类和自然呢也本来就是一体的，归自然，享受自然的给予，这样子呢会更容易快乐一点。第三个讲到自我的回归啊，他就讲到每个人哪些是身外之物，哪些是身内之物。如果我们能正见无我正见空，那其实就会减少很多对自我这种执着，就少了一些执念之后，人是会更容易自然放松，或者说更容易去感到满足快乐吧。所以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我看看下次如果再有什么书里的一些新颖的观点，到时候再跟大家分享。烫的哟，不可以过来。慢点拿起。打个招呼嘛！嗨，大家好，我叫拿铁。你为什么要把东西叼出来吃？多么肉食的身体呀！看这个毛儿，梳毛拿铁。天哪，它这个毛还有回弹。